这绝对是我见到过最牛逼的男人了。他不知道为什么自己竟然会在睡梦中从庇护所里滑了出来。平安落地之后，他已经完全清醒了。于是他走出睡袋，开始观察周围的情况。就在这时，眼前出现的一个破冰箱引起了他的注意。此时他内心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他准备利用这个破冰箱，在中伯利亚最寒冷的地区建造一个温暖的地堡过夜。于是他将冰箱推到了昨天他在土坡挖出来地堡的位置。此时克鲁的脑海中已经呈现出了很多温暖地堡的宏伟宏图，他必须要在天黑之前将地堡建造完成，因为今夜可能会有暴风雪来袭，而且温度也会非常低。如果此时你的家乡还能在20度以上，就在评论区里吱一声，让我看看今天哪里还能这么暖。他这次打造的温暖地堡不仅要能躲避风寒，而且克鲁还要将地堡隐藏起来，让上面的人向下看时完全不能想到这里面竟然还能藏着人呢。他将冻硬的泥土烤化之后，就开始对地堡的屋顶进行加固。紧接着，他就来到了土坡上的草地，拿回来很多干草铺在了屋顶上，对地堡进行隐藏。现在如果不仔细看，谁还能发现这里竟然还能藏着一个小屋呢？有了屋顶之后，他决定先将壁炉点燃。壁炉能将烧热的空气保留在屋内，并且烟囱效应会让屋内可以有持续的热空气循环。只要壁炉能持续燃烧，地堡内就会既温暖又舒适。接下来他要对地堡内做保温措施，他先将木板铺在了土坡的台面上，这能非常有效地减少地下传来的湿气和冷空气。然后他拿出来了一卷铝箔保温膜，开始对屋顶做保温措施。可别小瞧这东西，这种银色的材料是铝箔反射层，它能反射高达97%的热辐射，尤其是在这种野外，反射层可以将壁炉产生的热量牢牢地锁在空间里，大幅地减少了热量的流失。而接下来的操作才是地堡的点睛之笔。克鲁将冰箱进行了改造，并把后面的玻璃棉取了出去。之后，他把冰箱移动到了地堡的入口处。正当他感觉就要完工的时候，没想到冰箱和入口的大小不一致，于是为了能让冰箱能严丝合缝地塞进去，他开始对入口进行扩宽。扩宽完毕后，他将冰箱搬了过来。这一次非常完美，冰箱严丝合缝地塞进了入口处。克鲁进入地堡后关门尝试了一下，他感觉这次的建造简直是太完美了。地堡完全隐藏在斜坡内部，而且只要打开冰箱的门，里面就藏着一个温暖的小屋。而为了能抵御中伯利亚寒冷的夜晚，他用铝箔保温膜再次对地堡铺设保温措施。现在的小屋内已经开始慢慢升温，克鲁也将自己的装备拿了进来。将床铺好之后，感受着屋内舒适的温度，克鲁认为今夜一定会比昨天的雪洞里暖和很多。再次出门之后，他找来了一根造型独特的原木，将其拿进地堡之后，克鲁将这根独特的原木制作成了一个双拼的小圆桌。现在地堡里壁炉在熊熊的燃烧，小屋内也很暖和了。克鲁为了自己的安全考虑，他在对面的树上安装了一个野外相机，这东西内置了红外传感器，只要有人或者动物的经过，检测到温度和运动变化时，它就会自动拍照和录像，最重要的也会给克鲁传递警报。一切安全措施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他给壁炉又再次的添加了柴火。现在外面天已经黑了，让克鲁没想到的是，相机竟然记录了很多次到访他地堡门口的客人。不过小屋隐藏的非常好，也很安全。他点燃了煤油马灯，看了一眼外面，并没有发现什么。建造地堡已经耗费了他很多的体力，而现在克鲁也要开始准备晚餐，让身体补充能量了。今天他要做一道他们家乡最美味的食物。克鲁先将洋葱的外皮剥出来备用，然后他把提前化冻的肉末放入锅内，再放进壁炉加热。接下来把乳酪放到洋葱内，等肉熟了之后，再用肉填满洋葱。最关键的一步是最后用培根将洋葱包裹上。等一会儿加热的时候，洋葱的香味就会慢慢的渗透到肉里。
而培根的熏香味也会让洋葱变得更加鲜甜。当他一口咬下去时，肉里还带着美味的汁水，让克鲁的身体和味觉都得到了双重的满足。晚餐之后，他钻进了睡袋中。虽然中伯利亚的夜很冷，但是克鲁躲在温暖的地窖中很舒服。没一会儿他就睡着了。而让他没有想到的是，深夜时竟然有客人到访了他的门前。